拒绝死守鸦片，拒绝死守鸦片，揭开洋务派的虚伪面纱，揭开洋务派的虚伪面纱。我大清的银元和洋人的美元都可以兑换，走狗！我足足找了你20年，找不到你，我就算进了棺材，他也不踏实。这马凤鸣握着我这天大的把柄，不如一不做二不休，一了百了。老傻子，被师傅一刀砍死。国恨家仇，跟他们一算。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如果你们执意助纣为虐，那就休怪我手下不留情。